洛克斯海贼团有多强？凯多不算什么，连这3人都可能是他的船员。凯多和大妈如今是叱咤一方的枭雄，如君王一样屹立在伟大航路的后半程。其实他们的经历也非常的有趣。根据目前的信息，有推断认为凯多和大妈曾是洛克斯的船员，洛克斯是船长的名字。洛克斯首次被提及是在漫画907话中，在40多年前称霸海上，是戈尔迪罗杰时代之前的霸主。洛克斯复活，那么毫无疑会成为最大威胁。洛克斯也是尾田设置的一大伏笔。除了大妈和凯多外，可能还有其他知名人物曾是洛克的船员。下面我们就来盘点一下。下棋。原本是海贼，不过40年前就洗手不干了。自称40年前当海贼时曾被蒙奇 D 卡普追捕，其后退隐，并在响波的诸岛上经营酒吧。从他的这段经历可以看出，他确实非常有可能曾经是洛克斯的船员。从他非常了解海贼信息来看，他确实非常的不简单。白胡子。四皇的大部分人之前都有给别人当船员的经历，红发曾在罗杰的船上见习，白胡子也不例外。从他年轻时当船员的经历来看，必然也在一个知名海贼的船上，那个人也极有可能就是洛克斯。巴金。经马尔科证实，Miss 巴金多年前确实曾与白胡子在一条船上过。马尔科还表示，男女之间的事情很难说。有网友猜测，此人或许并不是白二世的母亲。不过这么看来，巴金也极有可能在洛克斯的船上待过。